而另外在台北呢，来看到了五分埔市场查到了专门仿冒美国知名雪靴500双哦，而且业者还把制造地标签给剪掉，再缝上知名品牌的 logo， 价格一下从600跳到2000，大赚黑心钱。仓库一双又一双毛茸茸的雪靴，姐姐妹妹们追求流行最爱，可是它全是盗版，而且业者好大胆，大喇喇挂着知名品牌的 logo， 大赚黑心钱。99%以上都是仿冒品，真品是羊毛材质的，而这个仿冒品它是一些化学，它的毛是化学做的。仔细看鞋子上头的标签，原本 Made in China 只剩 Made， 产地不见了。厂商还缝上知名品牌 logo， 身价连翻涨。原价600元的鞋子有品牌加持，马上涨到2000元。桃园保芝大队到台北五分埔市场查获将近500双的仿冒鞋子，侵权市值在500多万了啊！他这一件事他独立经营，一家有店面在五分埔那边经营。业者试货专挑知名品牌，原价要7000元的雪靴，仿冒厂商以2000元卖出，深受年轻少女喜爱。只是一分钱一分货，滚羊毛的鞋子，仿冒品用化学毛，民众购买时一定要睁大双眼。瑞士人傅少祥，差不多。